如果不是那条柱，我们都不知道香港已经被外国势力干预到什么地步。话说24年前，即是1997年，有个丹麦的艺术家制作了一条柱，命名为国殇之柱，送到去七一回归之前的一次六四维园烛光集会里面展出，摆明为香港回归赠庆的。集会用完的东西原本就应该丢的了，或者是放在主办单位支联会的办公室储存。但是这两层高的柱不是说安置就安置的。于是当时一班参与集会的港大学生和几百个支持者就用野蛮的招数，以吊臂车将那条柱运到去香港大学，强行放在大学的校园里面。没经任何人批准，更加没有任何的投票，他们说要摆旧垃圾在你家，你就要乖乖就范。原来这些就是民主了。请注意，这个不是一件普通的垃圾，是一件两层高恐怖核突的巨型垃圾，更加不是摆一两日，而是摆一世。你不得异议，原来这些就是民主。1998年的9月，港大学生会用1629票的赞成票通过将这条柱永久摆在校园的黄克敬大楼顶楼的平台展示。千几人就决定了所有人的命运，原来这些就是民主。瘟神从来都是易请难送，况且这条柱连请都没请过，是夹硬被人搬入来的。一摆就24年了，没给个租，更加要帮手清洁照顾。终于香港等到国安法，牛鬼蛇神尽现形，这条柱的物主支联会解散了，港大校委亦都宣布不再承认学生会的校内角色。咁即系话冇咗物主的垃圾，更加应该被处置了。上星期，港大透过香港著名的马士达律师行，就俾支联会的清盘人发信，要他们在限期前移走那条柱。这个时候，消失了24年的丹麦雕塑家高志活忽然现身，他以柱创作人的身份透过律师向港大发信，要求就事件召开聆讯，声称如果这个雕塑受到任何的破坏，港大将会负上全责。原来民主可以恶到这样的，夹硬将垃圾放在你家摆了24年，没给过一毫子租都算了，今天你丢垃圾还有人会跳出来说要告到你甩裤，好戏还在后头。马士达律师行忽然间宣布说不再代表港大处理这条柱的事，并且将事件上升到国际层次，一切查询即由马士达的美国办公室直接处理。认真奇怪，移走大学校园里面的一件垃圾啫，竟然严重到要去美国出手干预？香港人原来已经没有自由意志到这个地步？全国政协副主席梁振英先生批评马士达放弃代表港大，将政治凌驾法律专业，是在美国人的政治压力下跪低，呼吁香港的中资机构、受资助的大学和中国客户即刻和马士达割席。香港最大的银行之一汇丰的老板在英国，现在连香港的大律师行亦都听命于美国。中国管治的土地上面，金融和法律原来仍然受西方势力所掌控。商业社会最好的反击方法就是不帮衬。既然马士达要将自己的专业连上政治，这样我们就要他们试一下当政治律师行的后果了。或者不如先将那条柱放在马士达律师行门口摆个24年，以作政治识别先。